像我这种车子啊，在骑行过程中啊，产生了巨大的异响啊，非常的尴尬啊。好，现在这个刹皮换上去啊，应该不会有异响了。大家好，我是77。电动车一刹车啊，就会产生非常刺耳的异响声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范老金。那我们还是老规矩啊，先把后轮给拆下。这个里面骨套可能有点失圆，或者我们给它换个刹皮，下来看看行。先拆下来看一下什么情况吧。我们也是把壳子先拆下来啊。对，这一个就行了啊。这边螺丝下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已经把后轮拿下。我们把这个骨下来啊。好，现在我们拆开骨刹。你看它这个刹皮是新的嘛？我们现在分析一下原因啊。刹皮应该没问题吧？对，你看这边没擦到，它这边有点失圆。失圆了。哎，骨道有点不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专用工具啊，弹骨刀。弹骨刀，我们今天就不弄了，给它换一个刹皮啊，换好一点的刹皮吧。我建议大家更换刹皮的时候啊，一定要上一个好一点的刹皮啊，要上一个价格贵一点的，不要贪便宜。像我这种车子啊，在骑行过程中啊，产生了巨大的异响啊，非常的尴尬啊。这种刹皮刹呢是没有声音了，基本上。好，现在这个刹皮换上去啊，应该不会有异响了。那现在我们就把后轮啊给安装回去，然后等我试一下是不是还会有异响啊。现在我们已经把电动车后轮给拼装上去了，然后现在再加个油门，捏个刹车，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的情况。好的还。反复实验了多次啊，没有出现异响的情况，那么这个问题就被解决了。这个问题告诉我们，即使我们不去把这个消圆，也可以通过更换刹皮的方式啊，把电动车后轮异响的故障给解决掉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